啥时候不看？主要是这5个人。你有啥需求？嗯哼。这护发精油味道我特别喜欢，我用完了，护不护的不知道，反正味道我特别喜欢。要不然吃一点儿，你俩吃一个行吗？没得商量，你俩吃一个，一人1半，行吗？哇，没多少了，就这么几口了。今天吃这个吧。到饭喽！哟，这是汤儿啊，这汤儿的，那你们就喝水吧，行吗？注意大家啊，谁敢滋扭就不给谁了，一人1半，不偏不倚啊！来，都在这儿吃，都在这儿吃。不许看人家的，吃自己的。他这是在后边做，拿走吧。他也手中有点酒。这鸳鸯比香港的好喝呀！新开的鳝丝潮汕甜汤，哎，做的太精细，反而没什么感觉了。我又想念潮汕了。谁不想念潮汕呢？我都介绍我这周边同事朋友不下5、6个人去过潮汕了，回来都一致好评。还是一整只鸡呀？对，一整只。皮还挺好吃的。煲仔饭、葱花香配有忌口吗？没有，你要。谢谢。但是这一份饭小份的卖68，我还觉得稍微有些贵。啊，吃1只鸡，2个女孩吃1只鸡也挺那个的。艾尔，肉可太沉了，还是艾尔轻点。这个是不是蓝色那个？是蓝色。蓝色好好看呢。闺蜜想要，闺蜜得到。哪个是宽的？这个吗？我就是很长的。还有几针在这边，这一串啊！哎，我都出汗了，你等我就现在这一串是不是没事了？不扎了？起来啊！别扎了，起来！求你，真求你了！再给我个汤。还有盘菜，79块5。哎呀，真好看，这个颜色怎么这么好看？哦，狄掌柜送我的3弹礼物：圣诞、元旦和诞辰。
安安。